只想从这牢笼中挣脱出去，不为心意的过活，难道这也不行吗？你把祖父当作牢笼，你看不到我天天为你遮着风挡着雨，你以为你天天顾到这东西就能顺心如意了吗？真是天真的愚蠢你！天下之大，莫非惶恐。等功名富贵一朝空，真正的牢笼在等着你。大人，太医院李太医到了。请李太医进来，为公子看诊。是。让太医回去吧。不见。那位大夫说了，若公子不见，便拿出此物给公子看。今日就要和陈先生分别，府上有怠慢不周之处，烦请陈先生见谅。事子严重了，老朽不过一介布衣，在府上叨扰许久，实在是惭愧呀。虽然我不喜欢你这个人的品行，但我也知道你是个领个的人才，为何甘愿替田庄女娃效力呀？老朽是个身有污点的罪人，现在已年迈，承蒙四小姐不弃，收为幕僚，安度余生，足矣。陈先生这般甘愿臣服，倒让我对四小姐越发好奇了。万幸寒气未入肺腑，从今日起，每天早晚各服2副。公子可得好好用药，我家小姐冒着危险前来，可别辜负了。勿要多嘴。我以为上次我与公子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世间种种，越不过性命去。公子何苦为难自己？我并不是想以此病胁迫四小姐，只是上次四小姐的一番反问，实在问到了我的心底。乌公子的心意，我心中明白。只是乌公子被祖父调任太常司丞，可与你知会过？乌公子自己都身不由己，又何必想着要护着谁呢？我向来敬重祖父，他说的道理也从未有错。可我有婚娶一事，我却做不到只论对不对，而不想愿不愿。倘若我不出生在这高门大户，做一个安贫乐道的木匠，会否更自由些呢？虽说男女有别，可在婚姻这件事上，我与公子相差无几。你以这木鸟自比，我自是懂的。可你可曾想过，内阁里人来人去，乌阁老斡旋朝局，可谓心力交瘁。无论你是否成婚，他都需要你的支持。你若仕途得利，
能助乌家重振家世，他又何必迫你成婚？自由是可以争来的，无论生在什么人家，都是如此啊。是我想窄了，窜了死胡同。一根筋的逆着祖父，只会两败俱伤。若我能为陛下赏识，重振吴家家门，我才有权能为自己选择。人非木石机关，纵使困在笼中，也得养好身子，来日才有一搏之力。天色已清，我该走了。世子，我家小姐特派我来接回陈先生。他没来吗？可是遇到了什么急事？奴婢只是听命行事，其他不知，望世子见谅。哼，我家世子礼数周全，就派个丫头来领人。四小姐的牌面可够大的。陆明，派人把礼物给四小姐一并送去。是。告辞。且慢。李太医，四小姐假扮李太医，我把苏兰抓起来了，现在就在马车上。李太医，辛苦了，先下去吧。多谢世子。陆明，在。去把四小姐请过来。是。四小姐，可还有缘能再见你第5回？哪怕你不改心意，能再见到你，我也很欢喜。公子若能活得欢喜自在，岂不更胜见我？保重。吴老，太医，请。等等，祖父，他是燕堂请来的太医。太医，能否转过身来，让老朽瞧瞧啊？李太医，吴大人，世子和李太医相约在广后楼一叙，特地派在下来请李太医。既然如此，那也不便强留了。你既然肯瞧这大夫了，那这大夫怕是姓窦吧？既然见到了，就好好休息。祖父，先前是我错了。
自开蒙起，我凡事都有祖父安排着，读什么书，交什么友，拜何人为师，到哪里做官，连早膳吃什么都是由祖父安排好的。我有时候真的是很羡慕窦昭，也羡慕燕堂那般自有护具的。祖父，我知道，朝堂水深，朝夕难测，物价门楣，全靠祖父一人支撑。我自当勤勉争气，与祖父一起共度难关。窦氏书下的令，府廷定国军全数被缴械，斥定国军意图不轨，当即遣返归乡。四小姐在此拖住了你，还绑了李太医。朝廷向定国军下手了。事关武伯，此前冒险救下宋墨，一来一往，本都消去了他的敌意，终究全白费了。世子，四小姐的车马上就到。好，替我向她问个好。是。四小姐出状况。四小姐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，真是手段高明。我代世子问话，四小姐有何解释？没什么可解释的。我家世子说了，盟约既毁，这陈曲水不予归还，再见便是敌人了。四小姐为何不解释一下？这些都是窦五爷的作为，与小姐您无关。他若信我，无需解释；他若不信，解释无用，不如不说。小姐莫要自责，圣意本就不是我们能违抗的。世子，真就这么算了？真相如何，犹未可知。他若是先施恩再施戒，为何又会开解得真？且再看看。哎呀，世子千防万防，还是心防不够。四小姐难以捉摸，世子又心软，干脆啊，把她娶回家，关在家里不就安全了？你皮痒了，想吃军棍了？我，哎，可算找着你们了。锦衣卫那边找着路眼了。不
不出所料，果真走漏了一人。欠了300两还敢出钱？心大，胆子更大。我说了，这钱定会有人替我还。当我傻子呢？打死了就分文不值了。我家梅公子有话要问，请当家的腾个地方吧。替我还钱的来了。你本是姬隐卫小妻，以你先前之位，年禄不过10两，短短几日你欠下300两，难怪会被除名免职。比起世子想知道的事儿，这300两应该不值一提吧？赌方出钱看守，跟我出钱得要命。自然。世子查过我的来历吧？镇抚司所记，负责南下押送的姬隐卫共8人。我沿着水路盘查录影，本是想查出这8人的具体身份，可录影显示，却有9人，而你就是那第9人。安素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季公子从福亭来信，市舶司的人把我家船扣了，还把我家人抓进了牢里。五爷向田庄带话，说叫你断了和我家的交情，和生意上的往来。可那船中只有8具姬隐卫的尸体呀！陈尸船中的8个姬隐卫什么模样我都记得。只有你陈家不在船中。世子果然如世人所说，有过目不忘之能。少废话，赶紧交代了。负责押解定国公的千户陈祖训是我义父，名册上本没有我的职位，他想让我戴罪立功，便让我同去了。那夜行至沧州内后，靠岸暂歇时，却有一行人登船造访。我在船尾透风，忽听舱中传出打杀之声。他们用的是东夷飞刀，是的，这并非东夷刀法，身手卓绝，姬隐卫都不能匹敌。义父也被他们杀了，我绝不是他们对手，趁乱跳水，才逃过一劫。那一行人什么来路？世子再问下去，1000两恐怕不够。你分明不知，还敢与我讨价还价？无名指还是小指？我本就是赌徒，冷眼收购，战也被购。唯一把我当人看的我的义父也死于非命，手指也好，命也罢，你们要拿便拿。狗听了敲碗声就会流口水，赌徒听了摇头声就会犯瘾。你一身功夫本能谋个前程，你义父必是因此才不肯放弃。没想到他瞎了狗眼！你没资格提我义父！养育之恩大过天，害死他的和害死我舅舅的是同一批人。你不想着报仇偿恩，却在赌桌上醉生梦死、苟且偷生吗？我早已看透了，小气也好，千户也罢，姬隐卫不过是任人驱遣的走狗，
所以就碾死的蚂蚁罢了。这仇，我活出命也报不了。我是不知那行人的来路，但为首的穿着绯色官服，必在五品之上。义父也容其同行，称其为大人，定是朝中高官。锦衣卫受何人之命如此拷打？奉了密令，要在帝京前让定国公承认拥兵专权之罪。谁的密令？义父未曾吐露。世子，以前这件事不敢想，今日见了您，听您说这番话，我陈家不想如烂泥般再活着了。这仇，我想报，我想回去活个清楚明白。求世子成全，我愿以命相抵。出天赌徒的话，如何能信啊？让云阳伯大洛送他回北镇抚司。是，以后你就是我的人了。这根手指，我要你留着，为我过节。昭儿姐莫着急，市舶司的人向来如此，雷声大雨点小，不过是想多要点好处。我这就去福厅处理，毕竟这关系到昭儿姐的本金还有分利。我跟你一起去。那陈先生怎么办？以宋墨的为人，他不会轻易动陈先生。不行，五爷刚都传话了。若真是市舶司讨要好处，武伯就不会知道了。他会知道，事态必定牵扯到了朝局，我必须得去。福亭天灾未平，军心怨愤，司礼监的人也去了，定是凶险万分的乱局啊！那更不能让昭儿姐冒险了。不管事情如何，本金我一定会退还的。你说什么傻话呢？我在意的不是金银，是你们一家和我们的生意，就不能这样不明不白的就被算计了。我去，至少能谋划转换。燕堂，母亲，你怎么出来了？严将军说，你要回福亭取回蒋氏旧物。这话骗得了你父亲，骗不了我。是不是你舅舅的事查到了什么线索？事涉位高权重之人，我得立刻赶去。若晚了，只怕证据线索全断了。你的性子随我，打定了主意，谁也拦不住的。圣上让司礼监王渊负责此事，你过去，不管查到什么，千万别跟王公公对着干。严将军，拜托了。请夫人放心。母亲，放心。平安为上，切勿勉强。我已经失去了哥哥，不能再失去你了。茅台流萤都虚华，千军齐听你足下。幸好这披风我已补好了。离别花，金玉烈马行天涯。今生啊，若无你，又有何羡煞？就让我风刀写下海，为你别一枚玉钗。遥见千树万树花，母亲，等我回来。只为你会好，浓墨重彩。除此之外，皆有其苍白。
周儿姐她怎么了？自从见了苏世子便这样了，估计是因为陈先生没有回来，所以忧心。周儿姐，你要不吃点东西吧？一天没吃喝了。哦，我不饿，你们先吃吧。也不知道田庄怎么样了，会不会有事？这窦四小姐的脉搏康健有力，似是并无大碍呀。怎么可能无大碍？受姑全身水泡，奇痒无比。你不会是庸医吧？要不你再看看？哎，等等，这脉搏时好时坏，这是怪哉，怪哉呀！啊，对了，四小姐，你的水泡患处能否让在下瞧瞧？瞧你个头！人家未出阁的大小姐，你真是色胆包天！走，开药去，开药！慢点，慢点。祖母，收沟怎么样了？快让我看看。哎，您别看了，受姑得的是水花，您这沾染上病情，我们都会担心的。而且你看大夫已经开药去了，10天半个月总能和好的。哎呀，光喝药有什么用啊？这种病得起来可遭罪了。你让我看看他。哎，祖母，哎，你慢点。哎，祖母别进来，你身子尚未好全，若是因我也染上水花，岂不是更将受姑愧疚？你看，所以说嘛，我是得过水花的，我照顾受姑最为妥当。您就回去好好休息啊，别担心，过2天我一定还您一个白白胖胖的受姑。慢点，你行吗？去吧，你也去啊，放心，我在这。哎，老天爷、财神爷、关二爷多保佑，受姑和苏苏平安归来。这窦五爷加任右都御史，王大人又新晋入阁，以后大家常来常往才是。我们的小日子也会跟着王夫人越来越好，咱的那些钱放在王夫人那儿啊，就等着利滚利就行。碰，哎呀，齐奶奶，啊，失陪一下。成，轮到谁摸牌了？好像是你。齐奶奶，有人在城门口见到了四小姐和苗家姑娘，出城往南面去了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是。怕不是往福亭去了？这苗家的商船在福亭被市舶司给扣了，财路断了，能不急吗？闺阁女子私逃，家风不容啊！这是把自己的把柄送到咱们手里了，夫人正好带他回来问罪。不急，若是现在把他给抓回来，出逃未果，顶多就是在祠堂里跪几日，那窦世英又该心疼了。那丫头不是爱折腾吗？如今的福亭啊，如同虎穴狼窝，我看他能有多大的本事。8斗茶换1斗米，别急，大家往后退啊！别抢，这里都有，大人都有，来，别急，别急啊！福亭怎么变成这样了？百姓们连口饭都吃不上。这几年海市大兴，贩茶立丰，百姓们都改刀种茶了。定国公一死，海市停了，这茶便卖不出去了。可不是嘛！哎，官府也不管不问吗？谁敢管？谁管谁就跟苗家奸商是一伙的。几大茶庄在苗家造船时是出了资的，现在船被扣了，银子打了水漂，货还在船上压着呢。都怪我爹贪力不听劝，还让百姓募资建船，结果害了这么多人。苗叔也不是故意行骗的，谈不上害人，停事封船，
才是真正断了百姓的活路。等我们进城后，先去和姬勇会合。福亭官场局势，市舶司的目的为何，他必然是比我们清楚。素兰，你再去买些干粮，我们还要赶路呢。好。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不是，走，走吧。苗小姐是吧？市舶司总管丁尉大人有请。还有你，便是窦昭吧？小头。松绑！苗家暗通海匪，证据确凿。要是签了，就是认罪了；要是不签呢，就是罪加一等。不可能，我爹绝对不会做通敌之事。苗氏是行海贸生意的，海匪在海上杀人抢劫，恨都来不及，怎会勾结串通？这从前海禁时，勾结海匪的刁民还少吗？他定是受了什么海匪的好处，才敢干这行凶杀人的勾当。大人是怀疑苗家人通匪杀了定国公，谋害国之古公的大罪，怎可随意处置？况且，汪渊公公也在福亭，酿成错案，大人如何交代？放肆！知道是重罪，你还振振有词？把证物给我抬上来，好好看一看。这是从你们家商船里搜到的匪刀，和杀害定国公的匪刀一模一样。这便是你杀人行凶的铁证。不可能！商船账册是我填的，这一趟海出的全都是茶果绸瓷，绝无铜铁兵器。押运的薛平、点货的李贵，还有报备预审的市舶司刘立木，都可以作证。敢问丁大人，那些人证何在？对呀，就是啊，人证呢？邹家，现在还轮不到你们教咱家怎么办案，要人证是吧？你们不也是人证吗？来人，给我带下府爷！审我可以，不许碰他。他是吉安崔氏之孙，京城西窦府的嫡长女窦昭，你们岂敢碰他？苗家氏就是窦家氏。我奉家命先行一步，解除误会，家人随后就到。大人还要诬陷到底吗？重臣亲眷，说不定我也能审出个结党营私来，给咱家多一份功劳。给我带走！苗，大人为何不在公堂之上，当着百姓之面审问？你可知滥用职权、严刑逼供是重罪？窦四小姐是个聪明人，咱家只是要一个认罪的文书罢了。你若愿意招了苗家的罪行，即刻便放了你。苗家没有做的事情，从何招起？那你可就别怪我没给过你机会了。
那个苗安素啊，我审过了，10个指甲都让我给拔下来了。好好看看，他全招了。哼，什么姐妹情深呀？你要是再不招认他的话，那获罪的可不就是你窦四小姐吗？你笑什么呀？我笑你太笨了，污蔑人之前也不先查清楚底细。这个世界上，就算有人会出卖我，但这个人绝对不会是苗安素。大人不过是没有人证，找不到人证，便无法结案，所以想稀里糊涂的找个替死鬼罢了。好啊，看来我不大刑伺候，你是不会招了是吗？那要看你敢不敢了。他不敢，我敢。宋墨，哎呦，宋世子，四小姐，又见面了。丁大人这假指的刑罚，跟小孩子过家家一样，能查得出来什么？哎呀，早就听闻世子刑讯见谎的能力，世间无人能比呀。那依世子看，该如何用刑呢？金水若碰到有伤口的皮肉，那才叫撕心裂肺呢。宋墨如今已没了军职，大人何必卖他这个面子啊？他是没了军职，可他也是英国公的世子啊。他自打娘胎里生下来，我就得给他面子。是，他与窦家不和，此事交给他盖棺定论，岂不是更好吗？对，舅舅的血种，四小姐的心，今日也该有个交代了。我与苗家合伙经商，所赚颇丰，皆靠定国公平海剿匪，害他对我们有什么好处？于你们自然如此，可于你伯父窦世书而言，他野心勃勃却苦无功绩，杀了舅舅，便能引起朝中不局大乱，他便有青云直上的可能。权更能生财。我说过，不要把我和我伯混为一谈。你骗取我的信任，向你武伯通风报信，令定国君被谢家遣返，难道我不该依你？是，这个宋世子自小征战沙场，果然是无心之人啊！这么娇媚的女子都下得了狠手。军中之跌打的药粉，可治你受伤？你好歹较量上吧。认真点，人听着呢。骂我？骂你？骂我？你是属蛇的吧？就会咬人是不是？兵行险招的是我武伯，你有胆量去审问他呀？干嘛就知道欺负我？你看出来他贼喊捉贼了是不是？我看得出来，可你有证据吗？带我上船，我给你找证据。
还有一种，16年前海誓未开，傅庭从上10座酒会，你远在真地上前年幼，为何在傅庭压下巨子？若非预谋，你怎知我舅舅会素尽海匪，从而赚得暴利？是陈先生谏言，定国公英勇，定能平缓。苗安素替你辩白，说你早在年初便说过，海茂早已占尽其力，要尽快撤走傅庭的生意，仿佛你早知我舅舅会死。我看得出来，你心里藏着事情与我有关，为何不愿告诉我？说！帝王薄情寡义，恩将仇报，忠臣良将枉死，那乱臣贼子为何不能使我宋墓？离恨诉怨，谁可曾了绝？阡陌